他是谁？你要说把钱乱汇被骗怎么办？被骗的是我的事吗？我就不想让你被骗啊！我要报警。我们来啦！好，我要汇款，银行不给汇，你要汇给谁？汇给谁？我告诉你，我不知道。但是我啊，你不知道你还汇款？我认识我接洽的人。谁？叫他跟我联络一下。为什么跟你联络？而且我跟你讲，你刚刚你跟那个经理的对话的讯息啊，上面他一直传给你一大堆的账户，那个都是人头账户，你知道吗？那个应该都是被骗的啊，你信不信？你懂我的意思吗？都是人头账户。他是谁？你要说把钱乱汇被骗怎么办？被骗的是我的事吗？我就不想让你被骗啊！